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周间信息题目：敬虔乃是顺着圣灵撒爱的种子。圣经加拉太书6章8节，加拉底亚sekarang macam sekarang dosir ubihutu tu fangsalai asingoku ni palumaan nu tamkrawi na i fangsalai asingo ni ala kuya tamkrau tu你还在urip，顺着圣灵撒种，就会从圣灵收永生。敬虔就是要顺着圣灵撒种，就会从圣灵收永生。过敬虔的生活，乃是每一天从早到晚说话行事，必须顺着圣灵撒种，顺着神的爱撒种。你若顺着圣灵撒种，就从圣灵收永生；你若顺着肉体情欲撒种，就会收败坏。有了敬虔，又要加上爱弟兄的心；有了爱弟兄的心，又要加上爱众人的心。Tungalun tu kasa si ulah namu tu salikaka ku milingi ai tu kawas pinangan namu. Tungalun tu nu kawas ulah ku kasa si ulah namu tu salikaka。敬虔的最高就是爱。你要常常撒下爱的种子，才会收回爱的果实。一个名叫莎拉的女孩子，在她父亲去世以后，整理父亲的遗物。她在父亲的圣经里发现一朵枯萎的玫瑰花，还有2张票根。这些东西令莎拉想起一件很久以前发生的事。在她青少年的时候，她常常觉得很困惑、很恐惧，可是她的父亲很愿意陪着她度过那段很尴尬的时期。她是生长在1940年代的一个很贫苦的家庭，他的父亲非常爱小孩，殷勤的工作。为了让5个孩子有衣有食，莎拉在读高中的时候，教会里有一个有钱人的家庭就请他当临时的保姆，所以他就有机会赚一点外快。他把所赚的钱都存起来。有一天晚上，他写了一封信给他的父亲，问他的父亲明天晚上愿不愿意赴他的约会。他想请他父亲去吃饭看电影。他父亲在那天下班回家的时候去买了花，买了玫瑰花，然后回到家就整理打扮自己，穿上他只有在参加婚礼才会穿的最好的礼服。他很稀奇爸爸这么盛装打扮。爸爸对他说，因为我不常有这种机会跟公主莎拉你一同出去约会呀。他就很高兴的与爸爸在附近吃了一顿很简单的晚餐，然后一起去看电影。父女手挽着手一起走回家。他们回到家的时候，爸爸就抱着她说，我很爱公主，我常常为这个公主祷告，我以你这个公主为荣。莎拉整理父亲遗物时，拿着这2张票根，
与那朵枯萎的玫瑰花。虽然那已经是50年以前的事，可是那一晚上所留下的回忆常常温暖他的心。不管别人怎么看他，他知道他是父亲心中的公主。不管他成功或失败，他知道他的父亲仍然以他为荣。你很难想象一个小小的爱的动作，或是一句关怀鼓励的话，会使你周围的人永远难忘。他们不会忘记你所带给他们的祝福。为人父母，借着平日点点滴滴的行为与表现，栽种了许多种子在儿女身上。如果做父母的顺着圣灵撒爱的种子，会大大祝福孩子，祝福儿女，将来会看见那些种子在他们身上开花结果。敬虔与言语有很大的关系。敬虔人不是满口属灵术语，而是凡事谦虚、温柔、忍耐，用爱心互相宽容，用和平彼此联络，竭力保守圣灵合而为一的心。甲有misapun有samsayai有kusaitay有jeulahai ku falutsot masasi paayau kamu ka urihasayai falutsot namuku sakakakafit namu kararis misa itzer maimer tu nibiba latsutsai nu fang zalai asingu itamuanan。敬虔人很容易说对不起和谢谢。敬虔的人借谦让的心表达爱。阿们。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帮助我们顺着圣灵撒种，就会从圣灵收永生。过敬虔的生活，乃是每一天从早到晚说话行事，必顺着圣灵撒种，顺着神的爱撒种。奉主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